为什么早也咳晚也咳？喉咙痰多难受，分不清寒咳还是热咳。准备枇杷叶、橘红、橘皮、胖大海、罗汉果、蒲公英根、桔梗、甘草、金银花、百合干、玉竹、雪梨片。沸水焖泡15分钟，温热饮用。如果家里人长期爱咳嗽，喉咙干痒，呼吸也不畅，就给他泡一杯吧。这里也有搭配好的食材，都在这一罐，一共11味原材。不爱搭配的可以试一试，一周多喝几次，喉咙清清爽爽的。